甲流后咳嗽反复不止，该怎么办？这是村里一位年长的中医师傅教给我的一个方子，喝过后效果显著。准备半个白萝卜和一个雪梨，先用清水把它们洗净，不需要去皮，切成薄片。萝卜切成小丁，放进碗里，再加入3片生姜、10克枸杞和3颗红枣，倒入适量的清水。如果条件允许，加入一些蜂蜜，覆盖上保鲜膜，用排气管封好。水开后，将所有材料放入锅中蒸30分钟就好。家里有咳嗽的朋友，可以赶紧试试这个方子，效果真的不错。